来玩这款游戏，传奇将军，军神荣耀，还是可以选择语言的啊。哎，选择文明嘞，我们选哪一个？曹操不能用了，选织田信长好了。取得物品了，哎呦，那图片倒是有那个风格哦。接下来就快速跑剧情了，我们跳过吧。如何战斗啊？点出战，这个是战旗吗？传奇将军，军神荣耀，哇，复古风格哎，任天堂的名字哦。消灭全部敌军，战斗指导，哎，真的哎，就是很早期的那种模式嘛。哼，好，都点一下就行了啦，点到你要移动位置，然后再点一下，它就自己移动。这里还有自动控制耶，还有自动耶，好秀哦！唰唰唰，传奇将军，军神荣耀。开自动快多了。好了，这个就是给情怀的朋友们去玩的。如果你无法忘怀任天堂红白机时代的感动，这一款手机游戏可以勉强的安慰你的弱小心灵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这款是传奇将军，军神荣耀，突击，哪一位是织田信长啊？我也不知道，我都看不清楚，太悬了。织田信长我看到了，太悬了，我要卸载了，太棒了。